I prossimi mesi ci condurranno all'apertura della Porta Santa, con cui daremo inizio al Giubileo. Vi chiedo di intensificare la preghiera per prepararci a vivere bene questo evento di grazia e sperimentarvi la forza della speranza in Dio. Per questo iniziamo oggi l'anno della preghiera, cioè un anno dedicato a riscoprire il grande valore e l'assoluto bisogno della preghiera. Ciao, 各位弟兄姐妹们，大家好，我是潘家俊神父。在上次的节目中，我们特别提到了十诚颂祷礼的意义。接着，我们来谈一谈十诚颂祷礼的组成要素，以及这些要素在祈祷当中它所要表达出的意涵。指导手册教导我们，全体天主子民都与基督一同履行受洗时所接受的王者司祭职，同心合意地赞美天父。因此，十诚颂祷礼从来不是私人的祈祷，而是属于整个教会身体的。而且，当我们以十诚颂祷礼祈祷时，我们应日课经中的天主圣言，特别是圣咏这个核心部分，并在读经和其他从圣经中汲取灵感的赞美诗、经文和祷词中变得圣洁。因此，弟兄姐妹们，这个教导你是不是特别注意到，他提到了几个十诚颂祷礼的构成要素：赞美诗、圣咏、读经，还有祷词等等。我们现在就针对十诚颂祷礼的两个十诚枢纽，也就是一天当中最重要的两个十诚的祈祷，晨祷还有晚祷。我们针对晨祷及晚祷来看这些要素在十诚颂祷礼脉络当中的意义。因为晨祷还有晚祷涵盖了整个一天，所以诚如日课礼仪总论第37号所说的，赞美经Laudes， 也就是赞美的意思，或者是我们通称为晨祷，还有晚经，它的原文是 Vespers， 意思就是晚上，我们通常俗称晚祷。按照整个教会一向的传统，这两个时辰的祈祷实为每日日课经的两个枢纽，所以应视为重要时辰经文而举行。这两个时辰的日课经文应该以比较隆重的方式，而且如果可能的话，尽量用颂唱的方式来举行。如果无法诵念一天当中所有时辰的日课，那么这两个时辰的日课应该优先列入诵念的日课当中。这两个时辰的日课也是优先邀请信友们参与的两个时辰的日课。在庆祝晨祷和晚祷时，教会不单单只是庆祝日出和日落，更是庆祝基督的复活。因为破晓的曙光象征了耶稣，就是那普照世人的真光，他是义德的太阳，由高天升起的旭日，
就如同晨祷赞主曲当中所咏唱的，这是出于我们天主的慈怀，令旭日从高天向我们照耀。因此之故，晨祷的时辰是一个胜利的时辰，这时辰不仅带领我们活在当下，同时也引领我们的心胸去怀抱整个世界。在晨祷赞主曲中，经由扎加利亚对若翰袭者使命的期待，我们也听到了教会使命的弦外之音。与晚祷时辰相对应的日落垂暮时分，则是象征了基督与我们所立的盟约。这乃是借由基督在晚餐时所立的感恩祭而立下来的永恒的盟约。这盟约同时也是借着当耶稣敌人和黑暗势力到来的时辰，以及当太阳被遮掩并失去了光的时刻，耶稣在十字架上的死亡与我们所订立的那个永恒的盟约，能够带领我们出死入生的那个盟约。而这正是晚祭的时刻，在这时辰，我们对那不会消失的光明满怀着希望祈祷，恳求真光再度照耀我们，也恳求基督的来临带给我们永光的恩宠。在这个时辰里，我们也与东方教会同声呼求，耶稣基督啊，永生天父光荣的圣光啊，日落以前我们看着晚霞，歌颂天主父子及圣神。弟兄姐妹们，虽然晨祷和晚祷各具特质，但他们的结构却是相同的，就如同其他的时辰祈祷一样，他们也都是以一首赞美诗作为开始。这首赞美诗的内容通常比圣咏更为通俗，也比较容易了解。这些赞美诗通常都兼具了文学和宗教信仰的价值，但同时又兼顾了皮艺近人的特质。而在晨祷和晚祷里的圣咏吟唱安排，也一如其他时辰颂祷里，当然除夜祷之外，也就是分成三个单元。而事实上，在圣咏吟唱的三个单元当中，只有两个单元是选自旧约的圣咏集，另一个单元是圣歌 Canticum， 或者翻译成颂歌。而这也是时辰礼仪的一项新的特征。在晨祷中，这圣歌是选自旧约；在晚祷中，这圣歌则是选自新约。而因着新旧约的次序，所以在晨祷中，这些旧约的圣歌是放在两篇圣咏之间；而在晚祷中，这些新约的圣歌则是放在两篇圣咏之后。选择晨祷圣咏的方式，是按照传统所依循的原则来做选择。第一篇圣咏吟唱通常会选择于早晨、渴慕、赞颂等等主题相关的圣咏，第三篇圣咏吟唱则是选择赞颂的圣咏，而尤其是圣咏集最后的几篇，譬如说圣咏145到150，
这些赞颂圣咏，让晨祷成为名副其实的 Laudes， 也就是赞美经。所以你看到这个名词 Laudes， 你又知道赞美成了晨祷的主轴。而晚祷它的主轴跟晨祷的赞美是不一样的。晚祷圣咏的选择通常是紧扣谢恩的主题去做出选择的。在圣咏吟唱之后，特别安排了简短读经。但光是聆听天主圣言实在不够啊。因此在读经之后可以有一简短的讲道，或者是一段短时间的静默默想，为能够帮助我们更深入的去了解天主圣言，并且把我们同化于天主圣言当中。在简短读经之后是短对答咏，它的结构是一唱一和，就犹如空谷穷音。它的目的就是帮助参礼者能够更主动积极地参与礼仪，并且提供给我们另一个吸收天主圣言的方式。在短对答咏之后就是传统的圣歌，晨祷诵念赞主曲，也就是札加利亚的赞主曲；晚祷诵念谢主曲，也就是圣母的谢主曲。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两个圣歌，早祷念赞主曲，晚祷念谢主曲，这两个圣歌正是标示了早祷以及晚祷它不同的意义。早祷强调赞美，晚祷强调谢恩。而一如感恩祭的福音，当诵念这两首圣歌的姿态也是站立而且画十字圣号。而这个十字圣号正是标示着这两首圣歌向我们宣布了主耶稣基督的来临，而基督的来临完成了天主所预许的救恩工程。这两首圣诗在晨祷和晚祷所处的位置正是反映了他们独有的特性。他们相似的地方是两者的内容都引用了许多旧约的典故，而相异之处是赞主曲指向未来以及指向救恩的曙光，而谢主曲虽然也是先知性的颂歌，不过与赞主曲比较起来，它一方面比较缺少使命性的宣告，但另一方面则把主题放在谢恩上，也就是为天主许诺的完成而谢恩。弟兄姐妹们，在这两首圣歌的前后都有对经予以起始和结束，这对经是按照礼仪时期不同的节庆所庆祝的奥基而有所变化。这些不同的对经使得这两首传统的圣歌变得寓意丰富多彩，同时也显示出圣歌本身的特色来。在这传统的圣歌之后，晨祷是以祷词来奉献整天的时间及工作于天主，所以在祷词当中你会听到我们我们我们，可是在晚祷中则是以祷词来为众人求恩。所以在晚祷祷词当中你会听到
为教会祈祷，为社会祈祷，为困苦的人祈祷，为有需要帮助人祈祷，所有众人的需求，我们都在晚祷当中呈现出来。最后祷词是以天主经作为结束，它是这两个时辰祈祷的高峰，因此应该由所有的参与者隆重地颂唱，而这也是晨祷和晚祷不同于其他时辰祈祷的特色之一。事实上，一天诵念三次天主经的教会生活习惯，在第三世纪教父戴尔都良的著作当中就已经记载。因此，除了这两次，也就是晨祷跟晚祷的天主经之外，如果再加上感恩祭的天主经，那么就满全了初期教会的生活习惯，也就是一天三次诵念天主经。在这里要特别注意的是，因为天主经之后是结束祷词，这结束祷词性质上类似我们弥撒在领圣体礼之前天主经之后的副祷经，所以天主经不需要用阿们作为结束，同时结束祷词也不需要以请大家祈祷来作为祈祷的开始。晨祷跟晚祷都有其专用的结束祷词，为常年平日则诵念圣咏集所提供的，而为主日及降临期、圣诞期、四旬期及复活期的平日，以及节日庆日的第三、第六、第九时辰日课经的结束祷词，都取自那些时期或节庆的专用部分。最后是结束词，结束日课的方式有两种，端式是否由神父或执事来主理，而有不同的方式。弟兄姐妹们，我们谈了时辰诵祷礼的组成要素，你可能发现组成时辰诵祷礼的最主要要素就是圣咏。有许多弟兄姐妹问我，为什么我们不能以一首我们所熟悉的或者我们喜欢咏唱的诗歌来代替圣咏？教会为什么坚持用圣咏祈祷？为什么教会认为圣咏是最完美的祈祷书？现在我们就来谈谈这个问题，为何教会一直认为圣咏是他最完美的祈祷书？教会喜爱圣咏，是否因为这是古老而可敬的诗歌，还是因为教会保守不愿意改变的心态，或者是因为天主的命令所以他才使用这些诗篇，还是因为这些诗篇启示天主圣言，所以教会才不断的咏唱？为什么？不错啊，教会是蛮喜欢传统的东西，但不是因为它旧，而是因为它万古长新啦，弟兄姐妹们。在圣咏里，我们沐浴在它原始的真诚和完美之中，畅饮它纯净无瑕的泉源。借着圣咏，我们重温古代诗人们的青春活力，直率地向以色列的天主抒发崇拜的情怀。这份崇拜之情乃因着那源源不断新发现的不可言传的圣咏所发出来的音调而不断不断地在加强着。因为圣咏就是那些知道天主是谁的人们所写下的诗歌。如果我们要好好的祈祷，我们就必须寻找我们祈祷的对象究竟是谁，而我们祈祷的对象就是我们的主。
我们祈祷对象不是我们自己。如果是我们自己，我们可以按照我们的喜好，什么唱起来会让我舒服，我高兴，我就唱给自己听。可是我们祈祷的对象是天主，所以祈祷的时候先确定我们祈祷的对象是谁。而且如果在祈祷中诵念圣咏，我们就会有更好的机会去分享那在字里行间所已经蕴藏了许多世纪的一切天主的奥秘。因为天主一心一意就是要在圣咏的奥秘内把自己启示给我们。教会喜爱圣咏，不只是因为圣咏是已经启示的天主之言，是圣神默感的上主的话，也不只是天主亲自指示他要从我们的口中借着圣咏的咏唱而所要听到的那些言语。事实上教会之所以如此喜爱圣咏，乃是因为圣咏与教会自己的生命之源实在太接近了。它不单是一些受天主启示的先知们所写下来的诗歌，同时也是教会抒发最深刻的内心生活的诗集。圣咏的思想与文字不只是源自于天主深不可测的爱情，同时也发自教会最深的那个心灵。因此圣咏是教会抒发他的情感，抒发他的渴望，抒发他的愿望，抒发他的悲伤，抒发他的喜乐最好的管道。所以教会喜爱圣咏的理由不只是因为这是天主从遥远的天堂为他送来的礼物，同时也是因为天主就在这些圣咏之内，就如同在圣事之内，他把自己送给了教会。教会喜欢一次又一次不断的颂唱这些古代诗人们所写下的诗歌，因为在这些诗歌里所咏唱的是他对天主的认识以及与天主的共荣。天主曾在基督内把自己给予我们，而圣咏正是充满了降生成人来到我们当中的圣言。事实上圣咏即包含了新约旧约和整个的基督的奥秘，所以教会每一天颂唱圣咏就是颂唱他在基督之内与天主共荣的婚礼之歌啊。说得更浅白一点，教会喜爱圣咏乃是因为在这些诗歌之内他在咏唱自己对天主的生命经验，也咏唱他与降生成人的圣言的共荣合一，同时也咏唱他在基督的奥秘内对天主的默观。圣咏的巨大撞击力道乃是埋藏在一个很深的神秋层面当中，而我们必须处在这个深刻的灵修层面中祈祷，才能够感受到这份撞击的力道。所以教会把圣咏介绍给他的司铎，也给他的隐修士、修女，甚至他的信友们，为使他们能够拥有基督的那一颗心，拥有基督的心灵，以便发展一种内在的生活。而这也是他们的母亲，也就是教会真正的生活。颂唱圣咏，默想圣咏，喜爱圣咏，并在我们灵修生活的各个方面尽量运用圣咏，这样我们便能使自己更深入更积极地参与礼仪。教会的礼仪
是让我们进入最深刻、最真实的内在生活的那把钥匙。如果我们能够真正的学会认识和喜爱圣咏，我们就可以感受到教会自己对于神圣事物的经验，也可以获得对天主应有的认识。而这就是为什么教会始终相信圣咏是赞美天主最好的方法。因此弟兄姐妹们，现在你终于可以明白为什么教会坚持用圣咏来作为最完美的祈祷书。祈祷手册也为我们在堂区团体中举行时辰颂祷礼提出了几点具体的建议。指导手册鼓励堂区团体举行时辰颂祷礼，尤其是晨祷跟晚祷。指导手册这样教导说，时辰颂祷礼是属于教会的庆典，当他在神父带领下在教会团体中诵读出来时，他就会散发出其圆满的光芒。鼓励信友在堂区诵读这种祈祷是极有价值的，特别是诵念当中的主要时辰，也就是晨祷和晚祷。而按照教会的传统，他们是日课的两大基石或枢纽。是的，晨祷和晚祷是一天日课时辰的两大基石和枢纽。而要如何把时辰颂祷礼具体落实在堂区团体，成为堂区团体除了弥撒之外另一个重要的礼仪，指导手册给了我们具体可行的提醒和建议。一，在教会内举行礼仪庆典时，要考虑到工作时间，尽可能让更多信友能够参加其中，让平信徒在上班之前或者在傍晚下班回家时也能够参与，而且希望年轻人也能够参与。所以第一点就是有关时间上的安排。第二点，在每个团体中可由一群志工来筹备这个庆典，学习当中的赞美诗，分发读经或处理其他的事项，应向志工提供教理的知识，准备他们去履行这项服务。所以第二点涉及到的是有关于时辰颂祷礼的礼仪培育的建议。第三，以时辰颂祷礼祈祷的时候，最好能够安排音乐伴奏，并由唱经员以简单的圣咏歌调来引领信友咏唱。如果认为以朴素的声音来诵读圣咏较为合适，那么应该特别注意诵唱扎加利亚赞主曲和圣母谢主曲的部分，而且邀请在场的人起立默想这两首诗歌的字句。这第四点提醒我们，如果堂区要以时辰颂祷礼来作为我们堂区团体祈祷的另一种形式，那么可以优先考虑周六晚上的第一晚祷以及主日天晚上的第二晚祷。各位弟兄姐妹，以上就是祈祷手册教导我们有关堂区团体祈祷的第二个主题，也就是时辰颂祷。手册为我们提供了堂区团体祈祷另外两个形式的祈祷，一个是24小时奉献给上主，另外一个是朝拜圣体。下次节目中我们接着谈这两个主题。天主保佑。